为了消灭蓟马、小黑飞、果蝇或者是真蜂，我准备了100多张黄板以及蓝板。除了这个之外呢，还有更多的是20-30个幼蝇球。我老婆说这个是蜂蝇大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佛山二花匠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呢，我自己的是家里有很多很多的药，而我最近呢在花盆里面呢出现了很多蓟马的问题，把我家的蓝莓咬伤了，把我家的百香果也咬伤了。这个蓟马呢还非常喜欢咬那个嫩叶，咬完之后整棵的植物就蔫蔫的，一点状态都没有。前段时间呢，我一直考虑我要不要打药。老实说，我家里的药真的很多，对付蓟马的所有的专门药我基本上都有，甚至呢包括果蝇的药，几十种药呢那肯定有的。但是这么多药我是一种都不想用，不是说他们不好啊，而是我觉得我小孩在这里跑来跑去，我不应该用药。毕竟呢这些药大部分呢都是有毒性的，那怎么办？我思来想去，想来想去，最后我决定我还是搞一个蜂蝇大阵。为了面对那个蓟马、果蝇、小黑飞，老实说呢我真的想了很多办法。前几天呢我是临时搭了这个棚子，这个棚子要来干嘛您知道吗？这是矮棚种植。我家呢有一个比较高的棚，这个棚呢大概是2.5米左右，但是这个棚子太高了，经常会引来很多小飞虫，然后虫子会飞过来。所以我想来想去，我还是搭一个相对矮一点的棚，矮棚拿来种番茄或者种植百香果，高棚呢拿来种花，拿来种葡萄，那些比较难以招虫子的我就放在高棚，矮棚就放在这里。我再实验看看这个棚看看效果如何。您看现在这里真的像个大阵一样，我是每一棵植物上面呢都有一个黄板，一棵一张、两张、三张、四张，蓝板一张、两张。除了这个之外呢，还有您看这个是幼蝇球，我放了3个，就这里4个平方的位置我就放了3个。看看这个位置，您看蓝板、蓝板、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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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板，我还准备了很多的幼蝇球。老实说，我今天打算呢在这里呢起码要挂上差不多100张这个蓝板以及黄板。蓝板跟黄板它的保护时间呢唯一不好就是周期比较短，基本上如果您在家那个虫子比较多呢，可能一个星期最多就一个月左右就消耗完毕了。上面您会发现呢一点沾满的虫子，效果会变得越来越差。你看这里就有一张，这一张呢是挂了一段时间了，你看上满就很多蓟马了，还有很多虫子，当然更多的是已经被我丢到垃圾桶里面去了。之前有人说黄板、蓝板包括幼蝇球呢只能对付成年的虫子，事实上是的，因为成年的虫子它会飞来飞去，它对黄色是特别特别喜欢的，只要是黄色的东西它就喜欢咬，会往上面去贴，但是只能对付成虫。这个时候有朋友可能会说幼虫怎么办？其实你有没有想过，当我们把所有的成虫都搞定了之后，幼虫哪来的幼虫？当然有朋友说怎么可能把所有成虫都搞定，如果你只有一张的黄板，那可能只能搞定一个小区域里面那个蓟马，但是如果你有100张，那么这个区域里面呢就像一个大阵仗，把整个的区域给封印在里面了。那成虫想要飞出来，你想一下，到处都是他喜欢的，看到这往左边看又是黄色，往右边看又是黄色，往下面看又往上面看又是黄色，他能躲得掉吗？当然有朋友可以说这个成本是不是很高，您可能想太多了。像这种黄板跟蓝板呢，我买一次20块钱左右就能买200多张，200多张你想一下，每一张才1毛钱，即使你挂100张也就10块钱。您想一下，您买一颗百香果多少钱，买一颗蓝莓多少钱，更加不要说的更贵的植物了。所以为了家里的人健康，也为了这个虫子能尽快的消灭，我觉得挂黄板跟蓝板是最好的选择。有朋友啊遇到各种的虫子呢，总是问我这个虫子要用什么药。我觉得想要杀灭一个虫子呢，最好一个方法就是给他什么喜欢的。比如前段时间我在家里呢出现了红蜘蛛的大爆发，那么我就给他很多水了。因为红蜘蛛呢是喜欢一个干燥的土壤环境，当然如果花盆里面太湿呢那就受不了了。那怎样才能保证太湿呢？其实很简单了，不一定要用水龙头的水猛冲的，因为猛冲那个植物会把它弄死的。那怎么办？在下面放一个托盘，记得放一个托盘，托盘可以稍微深一点，实在不行呢像我一样用个泡沫箱，然后
下面放1/3的水，这样子呢整个花盆里面会长时间的保持湿润的，只要湿润的环境之下就没有红蜘蛛了。想要杀蓟马或者是果蝇呢，也是如此。蓟马喜欢黄色，我们就给它黄板；要还有一些也是喜欢蓝色，我就给它蓝板。反正呢，就是它喜欢什么就给它什么。当我们把这个大阵建立起来之后，那个虫子就跟乖乖的跟你说拜拜了。当然呢，一段时间之后呢，我们可能需要更换这个黄板跟蓝板，毕竟呢，有些虫子呢是从外面飞过来。如果纯粹是自己家里面的虫子，过一段时间肯定会完蛋，因为呢。像蓟马它的生存时间呢也就一个星期左右，一个星期之内的把它全部消灭之后，就基本上后面就没多少。当然邻居下的虫子呢慢慢也会重新来，比如你在外面又买了些植物回来，土壤没有好好的消毒，可能也会有虫子。所以这个大阵呢，我觉得一年起码有两个时间一定要搞，一个是春天，一个是秋天，这两个时间一定要搞。为啥？因为温度刚刚好，20来度我们喜欢，所以呢搞上这样一个大阵，您会发现原来养花杀虫子其实不一定要用药，我们也可以更环保更有机的方式去把这些虫子通通杀灭掉。好了，今天啰嗦到这里，我是佛山，华夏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